感、秋冬氛围的混血感跟练妆容来了。素颜跟我一样黄皮、普相或者高饱和的色彩显土的，都去画这个奶咖色调的混血妆。秋冬氛围和颜值啊，同时拉满，又松弛又很软糯。因为呢，要打造这种混血感啊，这个骨相方面啊，就真的很重要。今天呢，就在底妆这块能强调出皮相和骨相感的方法教给大家。在咱们底妆打完之后呢，你去拿出这么一个双拼高光，我们呢就先用这块高光膏。这里注意一下啊，就必须要是这种很丝滑然后很润的膏体，要不然你上眼呢就会破坏底妆。用刷子啊蘸取之后呢，在我们眼下画出一个三角区，给它填满。鼻基底的位置画一个三角区，嘴角下方画一个三角区。范围画好之后呢，你用粉扑呢去给它拍开，相较于提亮液呢，我觉得它会更扒脸一些啊，而且呢覆盖力也会更好一点。你看看皮相这一块，这一边是不是饱满很多了，这一边就显得很皮态很垮，但是呢它还是有一些反光的啊。这时候呢我们就用这个高光粉来进行一下二次提亮和局部定妆啊。你按压之后呢，直接填在你刚才提亮过的地方，因为呢反射不到各个地方光线了。你看这边的整个平整度，不管从哪一个角度来看，是不是都比这边要好很多呀。然后呢就是立体骨相感上的塑造了，我们直接用这个刷子蘸取高光粉。鼻梁这块呢我们画一个叹号，眉弓骨这块给它提亮，然后下巴的位置给它提亮，眼角这个位置给它提亮。虽然我没有上修容，你看它的骨骼感是不是就强烈了很多了。这块咱们整体塑造完之后，你看不管是从立体感呢还是从这个饱满感啊，是不是都拿捏住了。眉毛这块我会先用眉粉去给它刷出一个雾融融的一个感觉，它大概是一个平眉啊，不要挑眉，平眉显得会更加温柔可爱一些。再用一个砍刀眉笔呢稍作修饰一下毛流感。我们先蘸取这个藕粉色啊，给眼皮大面积的打底，然后眼尾这样给它从后往前给它带，这个颜色带点皮肤透出自然的那种阴影血色感啊，就还蛮消肿的。然后我们蘸取这个浅咖色啊，去画一下眼尾下至，离你本身要有一个2毫米的距离定点啊，从后往前给它带到眼球中间呢，就跟这个睫毛根部去汇合了。你看这个下至就会稍微显眼睛大一些，还很自然。眼尾三角区这个位置给它带过啊，然后我们再去蘸取这个颜色，它就是自带那种阴影血色感，来画一下卧蚕。用刀锋刷蘸取最深的这个咖色，眼尾这样拉出一个小尾巴就可以了啊。然后呢用同样的颜色来开一个眼角，你看它开出眼角就贼自然，一点都不突兀。修容我们同样在眼窝这个位置给它加重，然后画一个 C 字形，鼻头这块给它修一个小 V 出来，然后呢两边这样竖着往里收。然后我们蘸取眼影盘里面这个米白色提亮色，在眼窝这一块提亮，然后把你卧蚕这个位置顺势的给它画下来，就是从你眼角拐到卧蚕。再用眼影盘里这个小珠光呢，你在鼻头这块给它提亮一下，然后山根来一点，蘸取眼影盘里这个灰粉灰粉的颜色，卧蚕这个位置来一点啊，就是氛围感。腮红呢同样是刚才那个颜色，你打在这个颧骨这个位置。睫毛咱们上一对这个就比较自然的那个美式款，这里注意你每一簇都要贴在你本身睫毛的上面，贴完是不是一整个你这个眼睛双眼皮也没那么突兀了，就这个感觉。下睫毛在你本身刷好这个睫毛的基础上呢，你去补几根这种单根的。嘴巴上面先用唇线笔画一个这样的 V， 下面就直接画一个横，然后给它晕染开，让你这嘴巴边缘看起来它是有一定饱满度的。然后我们去涂一个这张温柔的奶杏紫色，这个妆面就 OK 了。